也太大块了吧，还可以加汤，再加6颗鱼丸，一碗才30块耶！倦怠走透透，拍遍行而来的铜板美食。他是体重破百的影音创作者麦麦，一直以来都有严重打鼾的困扰，而且常因为睡不饱影响工作体力，只好求助医师，才知道自己已经是重度睡眠呼吸中止症患者。20几岁开始就是有火车过山洞的绰号，大家都觉得我打呼声真的很大声。那只要我跟同事一起出游，我都是要自费，因为没有人愿意跟我一起睡。睡觉的时候，这个呼吸道其实是在舌头的下方。那平躺的时候呢，舌头其实会松弛。那如果是肥胖的话呢，会原本就狭窄了，再加上松弛，整个会堵住。那造成我们呼吸道被堵住之后就没有办法呼吸。平均30秒，那长一点60秒，最长1分半，不是2分半。我有看过的患者。包括已连续担任睡眠健康大使2年的艺人谭爱珍，也举出自家人猝死的例子，提醒民众留意打鼾的严重性。专家提醒，中度至重度睡眠呼吸中止症患者，罹患癌症、大脑退化等等慢性疾病相关的发炎指数，比一般人高出2到3倍。阻塞型睡眠呼吸综合症是一个非常常见的疾病。那在台湾呢，估计有230万人有这样的疾病，但是呢，诊断率呢是将近只有1成。只要有这个打鼾、肥胖、睡不饱，任何一个情形的话呢，那请及早的洽询我们的睡眠专科医师。调查显示，40岁以上的中老年男性，每5人就有1人有打鼾、睡不饱症状，其中又有近2成有阻塞型睡眠呼吸中止症的高风险，男性是女性的9倍。如果出现打鼾、睡不饱或体型肥胖民众，就得要留意自己的睡眠状况，防止慢性共病找上门。记者郭灿勇台北采访报道。